同样是在冬季长杆短线七星漂斗钓，为什么有的人渔获不好，有的人却能暴户连杆呢？大家好，我是老几。近几年来玩传统钓的钓友越来越多，因为呢，在冬季有时候钓不到鱼的时候，用传统钓却能有不错的渔获。但是很多新手钓友跟风学习的时候，却发现这种玩法呢，不仅累，有时候呢还不如台钓钓的鱼多。那么很大一部分原因可能跟你的鱼漂有很大的关系。今天我就分享一下关于鱼漂的相关知识。很多的新手钓友觉得七星漂呢比较灵敏，实际上这是跟它的吃铅量有很大的关系。不过很多的新手钓友却不明真相，选择了吃铅量比较大的七星漂，为的就是看得更加清晰。但是殊不知这样做的话，铅坠的重量也会增加。实际上对于七星漂来说，吃铅越大，钓的也就越钝。所以咱们要本着一个原则，就是吃铅一定要小。比如说选择00号甚至是000号的七星漂，分摊到每一粒七星漂上时，可能就只有 0.03 克甚至是 0.04 克，而铅坠底下整体的重量也不会很高。那么鱼在吃钩的时候是很容易扯动这个铅坠，阻力较小时它就不会那么容易吐钩。有时候咱们钓的地方水浅水清，咱们甚至需要用到000号的七星漂，然后呢不上7粒豆，只上4粒豆，这样的话整体吃铅量可能就只有 0.12 克左右，那么铅坠就非常的小。鱼稍微一吃钩，漂上马上就会有很大的动作。而冬季所谓的鱼口轻，其实也是跟咱们的鱼漂吃铅量过大有很大的关系。不论你用的是七星漂还是立漂，都是如此。不过在这里呢，我要提醒大家一句，吃铅越小，咱们的线就要越细，否则从鱼漂到铅坠之间的线绷不直，那么也会有信号损失，导致有口漂上却没有动作。所以咱们在冬季玩传统钓的时候，多数时候可能会用到 0.6 甚至是 0.4 0.3 的线当做主线使用。觉得有用的话，别忘了关注一下老几，给老几点点赞。想了解更多的野钓知识，每晚6点30分，老几在直播间等着大家。